您现在收看的是独立在线单元，我是主持人管中祥。今天的独立在线单元呢，跟大家邀请到的是公民行动营记录资料库的家峰，一起来跟我们讨论一下这个礼拜发生的一个重要的社会运动的消息。家峰你好。大家好。这个礼拜告诉我什么样的一个社会运动的讯息呢？哦，距离选举日子其实越来越近了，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关心选举跟投票的相关议题。就是在上周的时候，14号，18岁公民权益推动联盟跟多个公民团体，他们为了要正视青少年的权益跟声音哦，所以在年底的九合一大选的前夕呢，发起了这样一个台湾第一次的全国青少年投票日的行动，预计要号召10万多名的16到20岁的年轻人为自己的未来来投下第一票。嗯，在这样的一个行动里面哦，我们知道这个年轻人他们的这个诉求，或是这个相关的团体的诉求是什么呢？其实14号这场记者会呢，其实18岁公民权益推动联盟他们举行这场叫做全国青少年投票日的起跑记者会，是要宣布说他们的投票期程，还有办法，以及招募实体的投票站，还有选务志工这些方面。记者会的现场，他们也邀请到了16到18岁的青年公民代表，一起来戳破这个政府对下修投票年龄的保守这些观点哦，也一一的来回应说政府所规定的这个20岁以才能够拥有投票权益的这个法令规定哦。他们说呢，除了会依照模拟公投的投票结果呢，来要求立法院应该要回应世代正义的诉求之外，进行朝野协商，启动这个修宪的委员会，也让法定年龄能够这个年龄层能够降低哦，并且他们也期望说呢，带动各级的候选人在思考这个县市发展的与跟资源分配的时候呢，能够同时来纳入年轻人的政策的参考。那纪录片的导演李慧仁他也是有说，其实现在很多13岁的年轻人做的都比现任的很多议员的这个这公务工作的职责还要做的比较好，所以他们认为说，我们这些拥有权益的大人呢，为什么不能让这些年轻人一样来保有同样的权益，来一起来监督政府跟社会？嗯哼，的确，我们常常就看到这样的一个对所谓的社会的参与，或者所谓的一种知识或者心智上面的成熟，它未必会跟年龄是有关系的哦。那在这一次的记者会当中，除了这个台少盟之外，其实有很多的年轻的朋友到现场来参加。这些年轻的同学、年轻的朋友，他们在现场有什么样的一些意见跟想法呢？其实木栅高工这个制图科的学生何嘉颖，他有批评说，许多政策呢，其实都没有纳入年轻人的这个思考的考量的权益在里面，所以很多同学他其实在16岁就已经开始在打工了，所以有很多比较多年长的年轻人呢，他们还要比较早进入这个社会，其实所见的世面跟对社会的一些看法跟态度，其实比一般的年轻人还要好，所以他觉得希望能够降低这些投票的年龄层哦，让每个人都有机会来参与政治，然后也一起能够发声哦，来促使这个社会对政治人物的这个制定政策的时候呢，能够纳入年轻人的参考范畴。嗯，的确，我想不管是什么样的方式，年轻人的这个意见跟想法在里头能够被听到是很重要的哦。不过我想有些人会觉得说，这些年轻的朋友他不够成熟，或者说在这个他们是不是有足以的这个判断能力，我不晓得对一般的这种所谓的社会里头的大人的这一种所谓的质疑，这些年轻的朋友的看法是什么。其实另外呢，康宁护校的幼保科黄小瑜，他也是认为说，虽然他是女生，不过他认为说呢，台湾目前有18岁就必须要当兵这个职务、所以16岁呢，其实就很就已经算是一个合法的工作者，可以正式的踏入社会来做工作的动作，而且工作的时候也必须缴纳这些台湾政府所规定的税款了、所以为什么18岁还不能够来做投票的动作？所以他也是希望说，政府能够修法来降低这个投票的年龄层，然后让年轻人能够一起来参与同等社会的这个权益跟政策的。这个参与权，嗯，的确，我们可以看到，在现有的这种所谓的相关的法律这个规范里面，有些是规范16岁，也有些是规范18岁。换句话说，在我们的法律当中，其实就已经假设16岁、18岁，他就必须为他自己的行为来负责、那为什么以这样一个法律的这种规范，他在投票这件事情，他必须要到20岁呢？我想这也是很多人比较不解的地方。今天非常谢谢家峰来接受我们的连线，我们下一次再请家峰来跟我们一起来讨论。谢谢家峰，谢谢，谢谢。你这个烂摊子何时才能了结啊？有没有权利说？根本是一个非常荒唐的事情。独立在线，给你不一样的新闻报报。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收听《灿烂时光》，我是主持人怡秀，这里是独立在线。首先，让我们一起来关心合一二厂研役相关抗议事件。
台电今年年初将核一厂研议评估计划送交原能会审查。行政院在2011年福岛核灾后，有关核一二三厂不研议的承诺恐将跳票。10月20号上午，全国废核行动平台在新北市政府前，要求所有新北市长与市议员候选人签署反核电研议的承诺书，并在11月公布各候选人的签署状况。过去新北市长朱立伦曾经公开表示，无法处理核废料，凭什么使用核能？但北海岸反核行动联盟执行长郭姓麟质疑，前台北县长周习伟也曾公开表态反核，任期内却还是通过干式储存计划，并表示应该白纸黑字签署反核电研议承诺书，才能让民众信服。继续是水土保持法修法引发的相关事件。立法院经济委员会10月22号审查水土保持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台湾水资源保育联盟等团体来到立法院前，呼吁立委不该通过水土保持法修法，担心修正通过后将严重影响全台水资源的保护，让经济开发的怪手进入山林，破坏水源，加速国土的破坏。台湾水资源保育联盟批评，这次修法废除原先第16条水库及水区纳入特定水土保持区的规定，改为水库及水区内需特别保护者才纳入特定水土保持区，让水库及水区如同一般山坡地，而广大及水区难以认定什么才叫做需特别保护者呢？一旦草率修法，广大水库及水区将成为非特定水源保护区，再加上修改掉第19条水库及水区内禁止任何开发行为后，等于是让广大集水区内皆可开发，将严重影响全台水土安全。最后是华龙自救会相关议题。华龙自救会上百名成员10月20号上午突袭劳动部，要求政府负起代位求偿责任，让华龙工能能取回全额的积欠退休金与资遣费。上周劳动部长陈雄文召开记者会，公布华龙案的解套方案，针对华龙留下的大原厂拍卖所得，由劳动部与占绝大部分优先债权的银行团协调，让银行各自捐赠所得的20%作为偿还劳工欠款。然而若平均分配，以华龙1000多名的全体官厂员工，平均一人只能领回50%，而长期投入抗争的300多名华龙自救会成员则主张，他们无法代表未参与抗争者发言，但自救会成员的权利不能打折，重申代位求偿主张。对此，陈雄文回应，劳动部在整起事件中的角色是公卿，负责居中协调债权银行，基于企业社会责任与安定社会的目的，捐赠一定金额给劳工。若是代位求偿，则是公卿变事主，角色错置不适当。但自救会成员确实负担较多，希望自救会提出算式，让4.26亿元能合理分配。以上新闻是由陈怡秀编辑播报，感谢您的收听。